我们先掌声欢迎我们今天现场的这个新郎的父母亲林云亨先生和陈慧荣女士，请你们二位起立，让大家认识一下。The parents is a groom. Okay, and 下一对的父母呢，就是看到我们这位小帅哥嘛，拿着这个镜头站在这儿。那么里边的这个给我们打招呼的两位这个叔叔阿姨，那个镜头里边新娘的父母亲啊，是宋明群先生和李欣女士，我们掌声鼓这个祝福他们。看得见吗？看得见吗？哎，我们那个让哎看见爸爸，哇，原来爸爸这么帅。OK， 我们这边开席了，所以给你们二位呢敬一敬酒啊。大家可以看到，来跟爸爸妈妈举举杯。我们在这儿也祝福，妈妈拿着很传统的酒碗。在这儿祝福你们二位老人家啊，这个今天高高兴兴啊，嫁女儿是大事儿，所以呢，这个虽然你们没能在出席，但是由于我们现在这个高科技非常好，能够让你们也参与在我们的中间，所以呢，在这儿向你们所有的家人、所有的两方的父母都说一声祝福你们，谢谢你们，好，你们干一杯，喝了它。您再说一遍您的话啊，我把麦克风放到跟前来。祝福两位新人，祝福来宾。谢谢啊，爸爸说祝福两位新人，也祝福所有的来宾啊，谢谢。哎，好，来，爸爸妈妈，掌声在哪儿？还差一点，还差一点，爸爸还差一点。我们要正中间的，哎，看到那个啊，这个亲嘴鱼了吗？看到他俩刚才，儿子都比您做的好，不行啊！哦，好，哎，亲家公、亲家母看见了吗？哎，这个看两位亲家多好，多开心，是不是也到你们二位来表现一下你们的恩爱了？要让爸爸妈妈来给我们。哎，我们请这新娘的父母来展示一下你们的恩爱好不好？后边朋友没看见了，我们欢迎到这边来近距离观赏啊，这个叔叔阿姨来，让我们这个分享一下你们的幸福好不好啊，亲一个好不好？我们掌声在哪里？非常开心啊，好。